真欢喜，真感谢啊！咱的细囝会当留间唱歌学了上。咱当心啊，各位兄弟，真欢喜，今日会当这主日咱会当三甲来做礼拜，咱先当心来祈祷。之前的陪阮，诚心求你的神降临，阮中间，当阮亲近你话语的时阵，你亲身驾驶，帮助阮明白，嘛帮助阮行会出来。祈祷奉耶稣基督圣名。咱的读经的进度已经来到诗篇109啊吼，咱继续读落吼。那今日咱选诗篇第107篇，啊，毋过是后壁吼，咱来做伙来看，会当对遮得到什么款的价值？诗篇107篇，其实会当分做5段吼。咱今日的经文就是上尾啊，上第5段吼。头前4段用一寡看起来那亲像戏剧的感觉吼，啊，你讲的拢是讲着人去拄着灾厄，啊，上帝的拯救，等于是四幕的图像吼。啊，第5段一个论述，讲一个主题吼，就是讲主权是伫上帝的手中，吼，主权是伫上帝的手中。啊，伊这头前4段吼，头前4段咧讲的，他都讲的，人的拄着灾厄，甲上帝的拯救哦，这4段拢有即款的结构吼，就是会去先讲着人拄着患难，啊伊呼叫上帝，上帝拯救了，人感恩吼，感谢吼。这4个部分拢有这4个结构吼，这四个步骤吼。啊，这4段的上尾啊，拢共款有一句话吼，就是为着耶和华的慈爱，甲伊对世间人所行的奇事，愿人拢学了伊的名吼，拢通学了伊吼。这是这4段后面拢共款有一句话吼，愿耶和华的慈爱。为着耶和华的慈爱，甲伊对人所行的奇事，愿众人拢学了伊。啊，毋过偏偏有这4句话吼，后面第4句话无啥共款哦。这4段吼，分别是啥物话？第1段后面讲，愿人拢学了，拢通学了伊，因为安怎？因为伊互心内的较肉去得到。满足吼，啊，互心内枵怒的人得到食饱，这是第1段，下面是安尼讲的。第2段咧，是讲伊拍破挡者的门，啊，砍断、斩断迄个啊，这边安怎讲啊？栓吼，门栓、铁栓吼。开始叫做空是无？门窗，门窗。这是头前2段结尾吼。为什么要俄勒耶名？因为伊互咱把助，啊，伊斩断这些门窗吼。啊，第3甲第4是啥嘛？第3啥？所以咱就爱感谢，吼，爱甲献祭感谢，爱讲出。宣告伊的作为，啊，第4段是啥讲？愿所有的人吼，即个以色列人伫会中尊重伊，啊，伫丢勒的位学了伊，吼。所以咱若做一点仔的归纳就是，因为耶和华上帝互人得到把助，吼，啊，斩断遮的捆锁。这好像最近很有名哦，砍断捆锁吼，所以人大家安那感谢吼啊宣扬、尊重、学了上帝哦。这4段后面就是这个结尾哦。啊，今麦来就进入咱今日的经文啦，就进入我们的经文。
伊讲上帝吼，30开始，伊互江河变做控压，互水泉变做打扫的地，互肥的地变做咸的地吼。总括来讲，就是互人所徛起的所在，变做无法度徛起的所在，变做一个死地。伊讲这上帝的作为，啊，毋过上帝是安怎要安做？伊讲是因为安怎？因为住伫其中的人，因所做的歹代志。各位兄弟，咱会当卖用遐尼诗意吼，卖用遐尼文学来看这件代志吼，就是讲，这个土地变歹去，本来是水泉，啊，煞变做沙漠、旷野吼，啊，本来是足肥的地，煞变做咸地，这款代志即摆有发生无？现在有没有发生这种情况？啊，是安怎发生这种情况？是安怎发生这款代志？说肥的地，煞变成咸的地。咱若用咱即摆角度看起来，咱养肥养伤济，是毋是？人工的肥料养伤济啊，本来这肥的地，即摆变成咸的地。啊，旷野啊，水泉变做旷野咧。咱甲树啊安怎撤掉啊？吼，咱甲树啊拢撤掉，伊就无法度掠着土地，就慢慢变做沙漠去啊，吼，变做旷野去啊。其实这拢是人所做的吼，这是人所做。啊，毋过问题是啥？咱有侪的污染，早上有去行。昨天有没有去游行啊？哦，安尼问唔好，安讲昨无去行举手，安尼拢有去行哦。佮真正举手，吼，安尼看起来去行较济是无？叫你们举手都不举手，无要紧。我昨天也有去走呢，到现在还在头痛。南湖大家会听吼。我还好啦吼，咱的科团的吼重病吼。咱在为伊来祈祷吼，咱课堂队已经迄个流感3天3、4天啊吼，即马好多团简讯甲我讲，伊即马搁倒黎明城爬袂起来吼，咱来为伊好好来祈祷。各位兄弟，伊当来咱过年到遐偌久啊？课团队来偌久？几月来？7月来对无？7月半，半年呢，半年就倒了呢。这样传出去很难听呢。讲起有陈世豪牧师口动哦，半当就变过啊哦啊，安尼袂使，安尼袂使。等一下煮鸡汤给他喝吼。好，咱人伫这个地球，咱所住的所在，咱其实无好啊顾守这个所在，咱有侪污染。所以地告像这圣经讲的，伊讲上帝要互江河正水旷野，要互水泉变做打扫的地，啊，互迄肥的地变做咸的地，拢破坏去啊。啊，毋过有一个问题爱思考一下。我吼一开始我有讲过第5段，伊咧表明讲，这拢是上帝的主权，是毋是？第5段伊的表明是上帝的主权。啊，毋过好多咧讨论的明明是人做的嘛，是安怎人互这个土地变歹去？咱人污染。我本来也要讲的咧，污染这个土地是安怎？咱讲是上帝的主权，那亲像上帝做的，这是啥物道理？伊家己嘛讲，因为住伫其中的人所做的歹代志，上帝互遮的地变做安尼。所以咱若思考起来，是咱家己啊，人啊，人的污染啊，可以变做是上帝的主权，互伊变做安尼。咱来好好思考一个观念吼。即摆经文落去，伊佫讲，上帝会当互佫较歹的土地变做丰富、肥的地。吼，后面几节是安尼讲的吼。啊，要互遐枵餓的人会当踮伫遐，会当起坐，因通徛起的城，会通
种植田园，栽播得啊，得到所出的土产都妥善吼，就是讲上帝会当互搁较无路用的土地嘛，真做足肥足水的所在。所以伊这要讲，这是伊的主权吼。啊，毋过到底是安怎？这个土地变歹嘛，是上帝的主权。只要上帝介入，只要上帝愿意插手入来，搁较歹的物件的所在，嘛会真做水的所在。安尼的话，咱来好好来思考一个问题：当咱人伫这个世界，咱破坏这个环境，咱一直污染这个土地的时阵，上帝对咱人上大的惩罚是什么？当人无疼惜伊的土地，一直污染下去，甲破坏，硬要起造核电厂，明明电就是有够，变成硬要起，甲无法度处理核废料，它还是要用。当咱人一直安尼去做的时阵，上帝对咱人上最大的惩罚是什么？其实毋是这呢。毋是天灾人祸，毋是甲咱担伫迄个不灭的火，毋是互咱下地狱吼。上帝最大的处罚是伊无安怎，无插手了。上帝的任凭是上帝对咱人，上帝对咱人上大的处罚。上帝若任凭的话吼，各位兄弟。咱是毋是所有的人拢是罪人？是毋是？是吧？啊，那上帝若任凭伊无插手，咱的后果是啥物话？我们的结果是上天堂，是不是？多好相反，是不是？哦，上帝拢唔免出手啦，他不要做任何事情。人的结果就是灭亡，这是人所行的方向。上帝的任凭是对咱人上大的惩罚，啊，毋过上帝无安尼做。看规本圣经，上帝是主动的，伊主动来拯救人，伊差遣耶稣基督，成做咱的中保，互人会当甲上帝的关系和好。搁好，会当建立一个新水的关系。这是出自上帝无愿意、无插手。当上帝若无爱插手的时阵，咱是无盼望的，咱的未来是灭亡的。所以来看咱今日的经文，人一直破坏这个土地的时阵。上帝若无插手，咱所徛起的土地会成做死地，成为死掉的土地啊！除非上帝有插手，他介入了，会成做伊经文后壁讲的，伊会互旷野变做水泉，要互枵餓的人踮伫遐徛起。这是差伫对，差伫上帝伊有介入，伊有插手。啊，毋过是安怎上帝要插手？各位兄弟，为什么上帝要介入？为什么他不是任凭？甲好多头前我讲的，迄四段头前四段我讲有一个结构，什么结构？你看，摸出来。伊患难的时阵，通呼叫上帝，上帝拯救，咱来感恩。受到灾难呼求，上帝拯救，然后要感恩。我虽然是画一个直线吼，啊，不过咱有读4世纪吼，拄好咱的查经班书记拄结束吼，咱会当发现，我无应该画一个直线。不应该是患难呼求拯救，然后就感恩，然后 period 画个句点结束。
唔是安尼吼。伫4世纪内面，士师记内面，以色列人甲上帝的关系是啥物关系？吼，我看到咱前台这安尼画吼，吼，这有上大经班的吼，伊就有安尼吼，啥物意思？就是这以色列人，伊不断离开上帝，行上帝所看眼中所看的无好的事，所以上帝互因受到外邦人的压迫、欺负，因受苦了后，因安怎？呼求上帝，上帝就兴起士师来拯救因。啊了咧，了伊就搁去做上帝眼中所看做歹的事，好的真做一个循环，一个恶性的循环，一直的。哦，所以咱读4世纪，咱知影是每况愈下，一直落去。啊，毋过今日的经文有一个提醒，上尾一句哦，43节讲，见若有智慧的人，要关心遮的代志，要留心哦，伊会去注意遮的代志，伊嘛要笑念耶和华的慈爱。咱若有即款的心思意念，咱就袂去走去迄个循环落去啊，袂去当咱去互拯救了，就搁回头倒去做上帝所看最歹的事。咱会停留伫感恩、而乐，啊，警醒家己，谨慎自己的作为，袂搁落落去啊。所以伊才讲的，见若有智慧的人，就爱关心遮的代志。这个关心，这个留意，这个留心，就是知影咱的性命是毋是有搁落落去，又掉下去了。哦，爱笑念耶和华的慈爱。耶和华的慈爱通笑念的部分，咱通笑念耶和华的慈爱，就是耶和华上帝伊愿意插手，他愿意介入咱人的社会，伊愿意介入咱每一个人性命。咱的生活，咱的模样，咱的款式。耶和华上帝若任凭，伊若无爱管，各位兄弟，咱一定会凄惨落去。所以，着笑脸嘛，着关心这个代志，看上帝对伊人类拯救的历史，伊进前所做的代志，伫咱的信仰的前辈所行过。信用的经验，各位兄弟，咱是毋是有笑脸？是毋是有关心、有留意这个代志？啊，是咱每一天，咱过了无要无紧的生活，逐天读册、上班、佚佗，到拜日、主日来遮坐一下，拄久一下。啊，搁转去共款读册、上班、佚佗，过即款的生活。各位兄弟，千万唔通看轻今日诗篇所提起的。伊讲到患难的时阵，就呼叫上帝；当得到拯救的时阵，得到救赎的时阵，就感恩，就感谢上帝。唔通煞走去士师记所记载以色列人，因得到好处了后，互拯救了后，因回头转去，搁行因过所行上帝眼中所看最歹的代志。咱一直伫即款的恶性的循环内面，无论是咱对土地的破坏，也是咱人甲人中间的冲突，也是咱对上帝关系的无要紧，咱拢常常一直行迄个每况愈下、迄个歹的迄个循环。毋茫各位兄弟，咱会当警醒，咱会当回头转来，笑念遮个代志。遮个代志是咱的信仰的前辈所行过。嘛是咱可能咱进前咱家己信用经验所做过，毋通就甲放互袂记，放互后面，不时爱放伫甲家己放伫背包内面挣扎，
调整咱家己，毋通互家己分担落来。安尼较袂去变做家己的经文开始讲的，迄个水的地，迄个水泉竟然真做抗压，这肥这水的地，煞真做咸的地，无法度种植无路用的地。各位兄弟，咱伫上帝面头前，咱的性命，咱有准备好势无？要互上帝使用无？今日等一下，礼拜刷的是林主理二，你讲到 John Stott 约翰斯多德基本册内面讲到第3个部分传福音。我无看这本册进前，我嘛无共款的观念。今日要讲的主理二，第8传福音，伊有介济为教会的结构，为教会组织，为教会家己宣扬的内容，伊来思考啥物叫做传福音，是一个介好的分享吼。等者咱礼拜线留言，咱做伙搁来进一步来受造就。伫今日的经文，咱真正知影抓好着。各位兄弟，咱每一个人拢是已经受恩典满的人，下面就是咱爱决定啊，是要白承受这个恩典，还是要用咱的性命来回应这个恩典？是要目睭紧紧看上帝所赏赐迄个肥的地，真做抗压、真做咸的地，也是愿意甲上帝同工，真做骄傲的人，真做爽向的人，会当徛起，会当起造水的城市。各位兄弟，这是咱的决定。咱同心来祈祷。即成个愿感谢，你互阮看到，你进前的辈数，安怎回应你的恩典？你嘛提醒阮，即摆阮所有满承受你的丰富恩典的人，阮要甲阮的目睭，会眼光看伫对。是抑阁干那看家己，也是要将阮家己的性命诚做你的路用？是干那要关心阮家己的利益、希望，也是要愿意拍破家己行出去，将你放伫阮四周围的人，诚做阮性命要服侍的对象。爸爸。阮无愿意诚做咸的地、无路的地，诚做沙漠旷野，帮助阮的性命会当伫你的内面丰富起来，是水泉，是水，是为水的地，无照阮的意思、私欲来行，求你帮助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现在唱信息第351首，上主的水泉水满满。